那么下面我们今天的时间呢，因为明天我们要用科教风送法来带领大家这个做科教仪轨，来达到喜增怀珠的目的。因为明天是解厄大帝的圣诞，这个我们借助这个上元中元，上元是正月十五，中元是七月十五，下元是十月十五，这三官大帝这个级别都相当高。大帝我之前给大家讲了，它是菩萨的级别，相当佛教菩萨的级别，都是成真，但是这种是自然本真，就是它不是人修炼出来的，是化生出来的。光中化佛无数亿，化菩萨众什么亦无边，说道光化诸位本尊啊，大帝，这是叫自然本真，就是本自它是天然化现出来为度众生，化身处处分啊，是这样出来的。那么由人而修上去的叫大罗金仙，大罗金仙这个层次的，他原本是人，像真武大帝他是人，玉皇大帝他原本是人啊，那么他修炼正真通真，然后八仙是人，全真七子是人，这种就叫真人仙真，他是由人成道的，由人成道的啊，所以是这个呢，大家要懂得有不同。那么我们在风诵的过程中，为什么叫风？风就是唱念，唱念啊，不是念，不是我们的这个念，就是像今天的这个白话文，为什么要风诵啊？风诵风经诵咒啊，方便观修啊，这就是白话了啊。这个要把这个文字唱诵起来，唱诵起来。待会儿我会试教一下。这个白云观他这个我整个讲完了试教一下，你们就啪就明白了啊。他这个风诵早晚课的早课几个环节，我再把这个讲完了视线给你们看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做啊。所以是这个真正在唱诵的过程中目的是什么？目的是要起观，观照法的观。说是前面要经过什么？这个道士们在开始的时候啊，我还是边说边给你们演教一下啊。我们看一段啊，看一段这个北京白云观啊，这是有代表性的这个早课风诵啊。你看你们都是没有修道过的，你们现在要干什么？三条，调身，调身，调息，把口罩拿下来啊，看鼻尖，听着这个音乐，在调身、调息、调神。调神干什么？调神入空，要把自己身空、心空。化作无量光，在无量光中无我，进入无为法。
这个时候你们要干什么呢？自己安置在皇庭，听之以皇庭真心啊，内观以皇庭真心，说不用耳听，用心听啊，然后调息与皇庭，绵绵密密。然后前不久教了你们归宁功，说是自己调呼吸，聚在自己的下丹田，在自己的下丹田的中脉内升降，一闭一吸，在下丹田，在会阴上面这个生发宫，一呼啪一股气调在自己的下丹田的这个中脉到胸膈膜这个部分啊，然后放射自己天降甘霖啊，所以是你听这个音乐不是要不要用耳去听，是要用心听和这个合拍，一喝当，以前我给大家讲过这当的一声是在皇庭里面的铃声破壁，然后知道这个身体不爱这个当的一声，当的一声又不是没有，但是又没有爱住，说是当的一声破空啊，破自己的颅脑腔空、胸腔空、下腹腔空啊，然后这一空自己入虚空，遥遥渺渺渺渺自己入虚空，无入五合游之下，这个庄子说的。所以你不要看前面有些人听这个不耐烦，你没有重视它是三条，调身端坐恭敬站立，如果是拜的时候恭敬站立，端坐坐的时候头顶头向天玄天啊，这个沉肩坠肘，坐腾坠腰啊，坐如钟，钟声响在这个皇庭啊，这个真心里面一声当出来啊，所以这个是一个在做早课之前调身入五合游之下，在这就是寂止巧妙的一个寂止法，寂止之后在真心皇庭里面再开始诵读，焚香也是在皇庭里面焚一炉真香啊，然后破空把一炉真香化成万万千蒲公羊啊，所以是这些这个整个的都是内密啊，内密如果不经肉身师父指教，你就在瞎胡闹，你就在看戏和演戏，你就在外面做事情，你根本就做不成功，你请真降真，内神不行，外神不应，你只有内神当当当醒了，是神修不是人在修啊，是神体内的众神自己的真灵来修，那这样跟外神才能相应，后面的风诵的这个内容才能成真，只有成真以后道在你在道中，你在道场中身心俱融啊，形神俱妙，同体归真，然后风诵才能祈请所有的你风诵中的这个文字意，全凭心意下功夫展现出他的这个真的降临，真的相应啊，这个有求必应，有感叫感应道交，你如果是用主观意识在修，用大脑在修，用八识在修，一假一切假啊，所以是这个道要指窍，要寻真道之师指窍，你才明白怎么进入奉诵之法。欢迎点赞留言分享弘扬正法，广结善缘，功德无量。